秀珠平常在为民服务也是很忙，但是过年到了哈，只是要应景一下，所以今天秀珠要带大家哈来一起来做一道菜，叫做吉祥如意。那么我们开始要来动作咯，取名吉祥如意，希望在来年讨个好彩头。议员准备了红彤彤的小番茄、金黄色的柳橙，还有翠绿小黄瓜和花椰菜。而准备摆盘之前，还有贴心小叮咛。这个花椰菜哈，你在穿烫的时候加点盐巴，因为它加点盐巴的话，可能就是有那种自然的一个花效的问题哈。然后它就是会把这个青菜看起来很清脆，特别沙起来看起来就比较不那么清脆，所以一定要加一点点盐巴。这些小配宝有点。对，这小配宝哎，刚好拎在。这是黄金嘛，黄金的话看起来比较有喜气的一个象征性。摆盘要精致美观，除了讲究配色之外，刀工也很重要。看议员下刀利落，平常一定有在下厨。因为我也算是一个比较属于传统的一个妇女型哈，那虽然说在平常在为民服务当中，也是要亲手做一道比较下口的菜，让家人来饱受这个口福哈。那我们今天这道菜是算是比较简便的，因为它的食材就是在菜市场哈，你光一个摊位你就可以取得这个样的一个食材哈，就番茄啊什么小黄瓜之类的。那因为它是属于那种比较象征型的一个。过年的一个大鱼大肉之外的一道菜的话，比较清淡呐、而且它的方法比较简单。将各式蔬菜依序摆上，红、黄、绿三种颜色相称，让人看了胃口大开。接着重头戏登场，这个东坡肉哈，东坡肉拿回来的时候一定要把它穿烫，就是一个砂锅啊，砂锅料你就像油炸炸一下子就好了。然后你把你的那个食材，就是酱油啊，一些佐料的部分，把它放在里面哈，那下去蒸。油亮油亮的东坡肉，小心翼翼划刀，准备盛盘宴客喽。过年时难免大鱼大肉，不过只要运用新鲜蔬菜，就能创造精美摆盘，更兼顾了家人的饮食健康。四季平安，吉祥如意。今天是我做的这道菜，就是要过年要给客人用的一个简便又垂手可得的一个食材。谢谢大家，祝福大家新年快乐。